各位观众朋友好，我是名讲居士，高兴来观看我们的生肖姓名学啊。今天开场白我要讲一个等于说跟姓名学没有什么关系，可是又是蛮重要的一个理念、一个观念了，是它其实算是阳宅的一部分啊。我往往建议朋友的家里名字改完以后。你的床位、你的化妆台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其实别看阳宅，其实它的力量比姓名学还要大，还要高啊。我先讲这方位哈。方位我有几个建议。第一个是床，这是人睡的，在床铺上的头跟脚，我把分开两部分来看哈。头的部分呢？好比坐头南脚北，头南脚北，这就是说我给朋友的建议。头南脚北，你的生肖如果说有些生肖适合，这个方位，你就尽量摆在这个方位。那其实这个方位重点是在，我们讲的太太，太太大，再加一点。啊，大啊，很大啊，所以其实这是以太太为主呀，不是以男人家为主。男人家，除非你是单身，当然我希望你不要都是单身啊，一定要结婚了。所以你的睡的方向跟着太太走，床铺哦，睡的方向是以太太为主哈，不是以先生为主，这是第一个。然后呢，再来一个是这个化妆台，女人家的化妆台啊，这边是镜子。这是桌子，这是椅子，就是说一样，这是坐相，这边也表示这是坐相，好比你坐南朝北。就是说书桌，我不讲化妆桌了啊。女人的化妆桌非常重要啊，富德、富工、富容。这以往这个古代的女人是以化妆台来代表啊。富德是一个她的德性，富容她的美貌，富工是她的手艺，她的家活、家事干得好不好，还有她的私房钱。所以女人14岁以后啊，一定要有一个化妆台。化妆台对他的注意是非常大。如果你没有化妆台，有的人的格局很不错，姓名也很好，可是往往为什么嫁不出去？他没有化妆台，或者是化妆台放错位置，放在厕所里面，或者放不对的方向，都会让他的格局就降下来了。所以名字好，格局也要够，那就是所谓女人的化妆台。那对男人来讲，没有镜子，不是镜子，男人代表书桌。这是桌子，这是椅子，这是桌子。男人的书桌很重要，也代表他以后的事业、他工作以及他在有没有发展，自己能不能够当老板，当老板能不能够赚到钱，就是看你的书桌。我们这叫书桌，男人叫书桌，女人叫化妆台，包括神位，包括你买房子，房子的坐向。都是要符合这个格局啊，这就是今天我给朋友的建议，稍微注意一下这个部分，好吧？这是今天第一个我要讲的。再来我要讲名字了，叫陈和峰，1971年生的，60年次，过年52岁了啊。他是辛亥年生的，这个名字算是不错啊，算是不错。可是我想的不错，是后面两个字取得很好。大姓对他来讲很委屈，猪的耳朵被钉，庚辛金又克木，要逢个太阳，又是，所以整个大姓不好。和中间这个和，因为和是五谷嘛，猪吃素的。
吃五谷的，所以他这个名字一用下来啊，21岁以后就完全改观。他现在才52岁，他可以感觉一下啊。如果他推算他的格局对不对？风呢？风是稻草堆积如山啊。比方说，那个草对猪来讲是有一种呵护的感觉啊，不是它不吃草的了。猪是吃五谷的，不吃草，可是有呵护的感觉的话，也算不错了。它主要是一个豆，都是五谷，你看，所以它的格局第二个很好，第三个是的阳边比较不算很强，可是也算不错。因为猪在山里面，它得其位哦，它在山里面，它一般的大的动物想要抓它也不太容易哦，它很凶悍的哦，所以这个山龙山猪的话是也是有它的一套，然后又五谷又那么好，是吃又肥又壮哦，所以和风哈、啊、这个名字用很好。重点是因为大姓不好，大姓不好怎么办？脑神经衰弱，那破相，然后双手会比较酸麻。肩胛骨又酸又痛，所以这个名字就是说，唯一的是他性不好，性不好的人不可以当老板，可是不是说他不能有一番事业，因为他的人际关系很好，事业也有成，也能够赚到钱，说把太太啊拱出来，太太当老板，他不要挂名，太太当老板。照样是事业可以做得很大，当然原则上太太的名字福报要很强，要很好，否则太太的格局不够的话，你拱出来也没用。所以他只要去操盘，他不要去操，不需要去露面去跟人家搞什么关系，他自然人际关系就出来了，让他的事业也会越来越好，也会越来越顺遂。因为52岁了哈，起码到61岁还有9年时间，还可以拼，还不错的格局啊。这就是第一个我要讲的。第二个要讲的叫赵志生，今年37岁了，1986年生的。我一看这名字，我就觉得，哦，太好了，他福报很强，这名字非常好。唯一不好，我们讲吧，名字学哈、啊，你要解析，它可以一层一层一层的挖下去。一般来讲，赵我就不去解析它了。字很好，生很好，因为老虎为森林之王，木又生丙火，又有一块肉吃，然后将这上面是个巳，是牛。老虎排行第三，生格为牛，所以这两个字几乎没得挑了，好名字。可是好名字中，我们总是展现一下，它还是有问题。这个问题不大不小，有时候往往会让他感觉到不得志。怎么说呢？这个小是小肉小枭啊，不管是它是肉也好，是月也好。毕竟它太小了，对老虎来讲，老虎喜欢大，喜欢长，喜欢主。你用一个小，就把它的格局整个压下去了。所以你看，这边不管是好与坏，起码有好的一部分，也有不好的一部分。那不好的一部分是它会比较想东想西的，但还好。问题是这个小，让它的格局破掉。所以他的人生来讲，有老板的格局，可是没有老板的名气不够，格局够，名气不够。当然，前面以前都讲过了，把太太拱出来，太太当老板，他在幕后操盘，他的人际关系，他的事业体，他的就是财务，都会。很顺利，让他情
跟他的结果又非常的旺，所以他会娶到一个好太太，而且这个太太会帮他家庭顾得很好，因为他这个代表结果代表他的妻助很强啊，所以太太拱出来当老板了，不管太太名字好与坏，他当老板对他来讲，他起码可以做到比别人的要付出的力多，得到的少来比，他是算是不错，很好的一个格局啊。那就是赵志深，当然这个部分就是还有白头发哦。如果他要染发不可以，除非戴眼镜，戴个眼镜他可以染发，否则的话不可以染，不可以染发，也包括他出门要戴眼镜，就不容易破相。关键这个小小这个字，会这么一些问题在里面，所以也没办法，这么一个格局在嘛，就有这么一个情况嘛。好，那今天我就讲到这里，好，再见。